上红色塑胶已散落一地，警方到场后，当事人情绪激动，不断大声叫嚣。在逮捕过程中，苏姓男子用身体冲撞员警，不过随后还是被压制在地，上铐带回。我们到达现场之后，发现五个人持椅子和铁棒在互殴，那我们随即启动快打警力，到达现场之后将五个人依现行犯来逮捕。事发就在新北三峡光明路上，21号凌晨12点多，双方邻居在黄汤下肚后，邓姓男子先是嫌苏姓男子太吵，苏姓男子也当场回应过去，随即爆发互殴冲突。警方到场后发现五名男子还在打，其中苏姓男子正手持武器殴打两位邓姓男子。警方当场家人压制逮捕，经检视后双方身上均有伤势，所幸送医后没有生命危险。全案以妨害秩序及伤害罪嫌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。